今天咱们来聊聊空切。兄弟们先看段视频，暂停的时候弹幕评论区里告诉我，如果你是他，你会怎么移动。这个片段的要点在于，空切的最好时机是当你的防守人侧身或者背对你，并且注意力被别处吸引的时候。例如在这个情境中，我高亮标注的梅奥就不太适合空切，因为防守人在他跟前玩面对面，注意力都在他身上。与之相比，张镇麟所处的情况就更适合空切，因为他的防守人明显更侧身，而且注意力也明显被球吸引了一部分。张镇麟如果移动跑位，防守不太容易能反应过来。再看下开头的视频，当被防守人注意到后，阿布都没有急着继续要球或者贸然切入，而是站定观察，发现持球队友要往中路走，他开始缓步往下移动，为队友拉开空间。当发现防守他的方硕侧身，并且注意力在球的一边的时候，突然加速启动，从开始快攻到最后的空切上篮，不是一脚油门踩到底，而是加速刹车，慢走再加速，看准了时机才能一击致命。这个回合中，持球人在球场左侧发动挡拆，并且继续运球往底线突破。这时如果你是这位高亮标注的球员，你应该如何移动？弹幕或者评论区里告诉我。合理的移动应该是往里空切。咱们重点看你的防守人，因为持球人在往里突，同时内线在下顺，篮下防守的压力是很大的，因此他得保护篮下，同时提防着已经去协防的队友，他的防守人，也就是站在底角的这位，要同时顾及这两边，再想看好你很难。这时候只要你控制好时机，不和队友撞车，空切应该会取得不错的效果。总结一下背后的要点，在队友往底线突破且另一边底角有人的时候，另一边翼侧的你可以考虑空切篮下，因为一般是从翼侧45度角切入，所以在英文篮球术语中，这种切入被称作 45 cut， 即45切。注意，这种从翼侧的切入是有一个很重要的前提条件的。咱们拿这个回合举例，如果你是翼侧的这位球员，你会选择篮下切入吗？兄弟们在弹幕评论里告诉我。我是不会的，原因咱们来看两张图。和左侧的情境相比，右侧的底角是没有进攻球员的，因此防守人的站位会更集中在篮下，禁区空间更小，这时候切入很容易像视频中这样接不到球。如果是我，我会像这样往底角走。兄弟们如果想知道具体原因，可以看一下之前的无球移动视频，这里我就不展开讲。讲到这，听懂的兄弟们打一，没听懂的打二，任何问题私信问我，我会尽力给兄弟们解答。这个回合中，持球人在右边翼侧挡拆后突破，内线同时下顺。这时如果你是左边底角的这位球员，你应该如何移动？弹幕或者评论区里告诉我你的答案。合理的移动应该是空切篮下。咱们把注意力放到和你对位的防守人身上，很明显，迫于持球挡拆进攻的压力，他的注意力和站位选择都给空切留下了可乘之机。而杜仁旺在赵睿突破到罚球线时空切启动，时机刚刚好。总结一下背后的要点，当队友在挡拆后从翼侧往篮下突破时，另一边底角的你可以考虑空切篮下。这种切入在面对二三联防的时候非常好用，有破联防困难症的兄弟们推荐试试看。要点讲完，给兄弟们再来几道思考题，一起云练球。在这个片段中，持球人沿底线突破，如果你是这位零号球员，你会怎么移动？弹幕或者评论区里告诉我你的答案。合理的移动应该是空切篮下。很明显，和你对位的防守人，他的站位非常靠近篮下，而且完全是背身对着你，注意力完全被球吸引，这时候不空切
等于白白浪费中间这片无人防守的空间，放任防守肆意协防。在这个片段中，持球人沿底线走，如果你是这位三号球员，你会怎么移动？弹幕或者评论区里告诉我你的答案。我会选择空切篮下，因为随着零号去补防持球人，和我对位的十号防守人明显有一个往下走的动作，即想转身看清持球人动向，同时轮转兼顾底角的射手。这时候不空切，很可能就会像视频中这样，持球人给底角给翼侧的两条出球线路都被切断，让一个十号防住两个人。在这个片段中，持球人在弧顶挡拆，如果你是埋伏在底角的张镇麟，你会怎么移动？弹幕或者评论区里告诉我你的答案。我会选择上提，可能很多人会选择空切，但是在半场落位时，陈帅鹏就张手招呼队友注意，而和你对位的张大宇也在边后退边转头观察，这时候空切对手有所提防，与之相比不如顺势借着掩护上提到翼侧，让持球队友更容易把球给到空位的你。咱们接着看，在这个时刻你会怎么移动？弹幕评论告诉我。因为防守人的注意力明显被吸引，这时候空切效果自然好。在这个片段中，持球人在左边翼侧挡拆，如果你是右侧底角的阿布都沙拉木，你会怎么移动？弹幕或者评论区里告诉我你的答案。我会选择不动，也就是所谓的底角抽烟，因为你的防守人虽然在扭头观察，但他的站位很靠后，而且还在往后走，留给你空切的空间很小，与其乱动，还不如老老实实的待在底角，拉开进攻空间。到了这时，你会怎么移动？弹幕评论告诉我。这时候我会空切，因为防守阵型已经被打乱，你的防守人很明显得往翼侧轮转，照顾被放空的昔日丽江，在他重心和注意力都往上的时候，你往下沿底线溜后门，很容易就能得分。